第585集，突破千年王。这些家族虽然没有千年王，但是传承上千年。这上千年的不断发展，可想而知底蕴有多么的深厚。此时半步王级功法，直接让这些人坐不住了，一个个红着眼睛，如同赌徒。想要拍下这半步功法，让族人突破到千年王境界。80000上品灵石，一个家族的家主双眼通红，撸起了袖子，一副要拼命的模样。85000上品灵石，另一个家族也不肯放弃，只要家族之中诞生一尊千年王，这些灵石也是物有所值。85500上品灵石，此时正在叫价的家族只有三个了，这三个家族平日里不显山不漏水的，此时为了这半步王级功法，三个家族的底蕴却是显露出来。三大家族紧紧咬着，谁也不肯放弃，这可是天赐良机，不容错过。90000上品灵石，现在每一次叫价的时间都有些长，而吕白玉站在上方也没有催促的意思，任由这三家竞争。哎，我放弃了。一个老人瘫软在椅子上，捂着心口，心痛的受不了。这可是半步王级功法呀，就这么从自己的手底下溜走了。廖家主，这部功法我要了，91000上品灵石。哼，你说要就是你的了吗？100000上品灵石。廖阳的嘴角扯出一个弧度，咬牙切齿地爆出了一个数字。好大的手笔，这三大家族隐藏得太深了，平日里根本没有什么存在感，但是没有想到居然底蕴这么深厚。废话，程朱府与曾家这两头可是喂不饱的狼，要是显露出来，早就被程朱府一锅给端了。下方的家族窃窃私语，纷纷大跌眼睛。没有想到这平日里风光无比的家族直接被这三大家族完爆，根本就不是一个档次的。同时也有许多人的目光充满了异色，上下打量这三个家族。有意思，就是不知道你们的实力是不是与你们的钱财底蕴一样深厚呢？这三大家族是因为曾家和程朱府被灭了，直到现在为了半步功法才浮出水面，也罢，就让其他人先为我们探探路吧。不少人同样双目发红，这三大家族太富有了，让其余家族的人忍不住打起了主意。哼，看来我还是太小瞧你廖家了。邱家的老人脸上一阵青一阵白，没有再报价。100000上品灵石，哪怕是一尊底蕴浅薄的千年王也不一定能够拿得出来，可想而知这是一笔多大的财富了。既然没有人出更高的价格，那么这部功法就有主了。另外各位拿好号牌，前往后台进行结算。吕白玉叹了一口气，虽然100000上品灵石是一个天文数字，但是自己啊却怎么也高兴不起来。一场拍卖会到此结束，也没有不开眼的人敢要强抢，毕竟曾家与程朱府就是例子。轰隆，吕家之中一阁楼一颤，轰然崩溃，无数的木屑纷飞向着四面八方冲去，一股股恐怖的气息压抑着，然后猛然冲上云霄。发生什么事情了？快！吕家之中所有人都感知到这一股波动，纷纷向着能量传来之处赶去。这是不悔小姐闭关的地方，不悔小姐出关了，这股气势怎么这么恐怖？当先赶到的是吕布等人，此时吕布一行人围绕在倒塌的阁楼之外，一个个神色惊讶。吕布悔闭关前不过是百年境第三层巅峰，按理说呀，就算是突破百年境第四层也不应该有这么恐怖的气息。要知道最早跟着北风的十位护卫，
除了吕布与吕兵之外，其余剩下的八个人最弱的都是百年境第四层中期，而且还具备越级作战的能力，但现在居然在这股气息之下感觉到了恐怖的威胁。踏踏踏，一阵阵脚步声响起，吕不悔从其中走了出来，一身的气息完全收敛进入体内，刚才那一股恐怖的气息像是众人的错觉一样。恭喜不悔小姐修为大进，除了吕布之外，其余人都是对着吕不悔行了一礼，恭敬地说道：嗯，没事了，你们先下去吧。吕统领，我爷爷呢？不悔小姐，家主正在闭关，还没有出来。吕布暗暗心惊，以自身千年王的境界，自然一眼就看出吕不悔的虚实。此时吕不悔的修为已经达到了百年境第四层后期，更恐怖的是一身气血浑圆如意，根基扎实无比，没有半点的虚浮，一身气血比常人精纯了好几倍，虽然比不上自己，但也是足够出色了。寻常同级武者在吕不悔的手中恐怕一招都撑不下来。哦，高考也快开始了，那我先回学院了，考上天目大学已经有八成把握了。吕不悔点了点头，转身离去。而吕家的府邸最深处一间密室之中，北风盘膝而坐。这间密室总共宽200米，此时房间地面浮现出了一个巨大的纹路，似是符号。这一次不仅是武道修为阴阳家一道也该到突破的时候了。这一座星阵耗费了我接近20万上品灵石，希望不要让我失望啊。北风的嘴角抽搐，哪怕是最近连发了好几笔横财，20万上品灵石这个数量也是让北风心疼不已。这座阵法唯一的作用就是聚集周天星力，布阵的材料越珍贵，这接引的星力也就越浓郁。在星阵之中，星力的浓郁是外界的数十上百倍。而另一边，大量天才地宝为武道修为突破所准备，北风想要同时突破千年王。子不语，怪力乱神，星神震开，诸天星力皆来，震起。北风拿起了一块黑不溜秋的石块，这块不起眼的石头就花掉了北风80000上品灵石，这块石头就是核心，名为星核，星球崩溃之后留下来的核心，小小鸡蛋大小一块，价值连城。嗡，随着北风抛出这一块星核，整座阵法一颤，发出了一道声响，而后一点点淡蓝色的星光开始浮现，形成了一个倒扣的碗一般的罩子，把整间密室笼罩在其中。外界吕家上空，一道蓝色的星柱从地下升起，冲上云霄。轰隆，一道道如同雷霆一般的声音响起，吕家的上空直接露出黑色的星空，无数的大星一闪一闪，每时每刻都在向着四周散发着恐怖的星力。怎么回事？天变了。吕家众人感受到这一股压抑到的气息，抬头看向了上空，顿时目瞪口呆。此时吕家上空如同被击穿了大气层一般，能够看见外界的星空，一股无形物质的能量开始充斥在吕家之中，让人感觉到万分压抑。咕咕，流氓兔古奇扔掉萝卜，神色少见的郑重起来，仰天咆哮，自然能够知道北风是准备冲关了。门儿，下一刻汉奎与穿山甲也是直接出现在流氓兔古奇的身前，低垂着头颅，而后向着吕家四方赶去。不必惊慌，家主准备冲击千年王，尔等全部离开府邸。吕布的声音也响了起来，让不少吕家人安心下来。此时汉奎、穿山甲还有吕布各守一方，流氓兔古奇居中，浩浩荡荡的千年王气息没有保留地向着四面八方涌去。怎么回事？又是吕家，发什么疯？1、2、3、4尊千年王，真他妈见鬼了。不少人抬头看向了吕家，
纷纷嘴角抽搐，而后不管不顾，这段时间吕家弄出来的动静实在是太大了，现在也懒得再一惊一乍的过去看热闹了。一道道星粒从高空垂落下来，颜色不一，远远看去如同一道瀑布从天而降，又似有人巨侠飞升，恐怖的星粒涌入到地下密室中的星阵之中，只准进不准出。好恐怖的星粒，北风暗则蛇，一股股的星粒充斥在这一片空间之中，一呼一吸之间，恐怖的星粒直接往身体中钻，一鼓作气突破星势境界。北风盘膝而坐，双手捏出了一个玄奥的手印，一道诡异的符号在北风的眉心处亮了起来，北风眉心处的符号缓缓转动起来，牵引着星力涌入其中，最后直接化为了一个漩涡。北风的脑海之中，位于灵魂之中的一座星宫沉沉浮浮，星宫共有十层，美轮美奂，充满了历史的沧桑。此时大量的星力源源不断地涌入星宫之中，让星宫身上那一股沧桑的气息越来越浓郁，而整座星宫也开始缓缓地扩张起来，星宫的气息也越来越强，十丈、百丈、千丈，足足千丈大小的星宫在北风的灵魂之中耸立着，镇压诸天。嗡嗡一声轻响，上百丈的星宫一震，而后直接从北风的脑海之中挤了出来，降临在外界。一座高达千丈的星宫耸立着，直接把吕家府邸直接笼罩在其中。在外界看去，只看见原地出现了一座古朴的十层塔身，看不见原本吕家的所在。当星宫出现之后，原本在上空垂落的庞大星力一顿，而后猛然开始扩张，直接变大十倍。浩瀚恐怖的星力垂落全部被星宫吸收，来者不拒。随着星力的吸收，星宫越来越真实，星宫身上雕刻的各种花鸟鱼虫也是活灵活现起来。